379笔土地，它目前的土地总值是高达347亿元。 讲起话来架势十足，民进党立委赖品妤质询初登板，紧咬转型正义。如果当年是受冤屈或是不当判决等等，返还都是应该做的事情。那能不能？ 提出更具体的期程，要求威权时期不当取得的土地，通通要追回。只不过赖品妤质询到一半，却出现小插曲。他占的还不只是人民的，包括当年日本人的。讲到一半，纸板就这样掉到地上，让赖品妤也忍不住笑场，但还是不影响整体表现。而第一天登板的还有他。 顶着一头卷发，新造型，气色看起来相当好。这一天也是前立委洪慈庸担任立法院顾问上班第一天，但日前遭外界批评这份工作是政治酬庸，洪慈庸也首度正面迎击。外界当然有一些支持，那当然也有一些批评哦。那我当然都非常感谢大家哦。那我也希望大家给使用时间来证明我会把这个工作做好。 强调时间会证明自己绝对能胜任，而立院亮点还有他。小的规模80、70，大的上百人。他们从2月开始，可能现在就面临是没有工作的状态，可是他们其实是真正在养人的。那么他们会获得及时雨吗？民进党新科立委林楚英初次登板，气场超强，心系的文化产业。立法院新会期才刚开始，这些新面孔就不断创造话题。三立全网大风周凯恩之小组台北报道。